哎，因为你咳嗽，所以给你喝。什么呀？怕你喉咙痛嘛，所以就喝了它。灵芝来的，灵芝。派你给我派。喝了它先，就是呀，滚。什么味道？咖啡啊。哈，coffee 呀。啊，没有了这个。提柜看看还有没有？这里还有一个。吃一粒。滚水。水的，不要颠到口啊。会滴滴的，是不是？OK。在这里再加下去水，没有喝到干净，喝干净它。